Pilot Hills. Tempat sini memang cantik. K P Sport 露营地有以下的设备：攀岩、A T V、U T V、骑自行车、滑索、骑马、射箭、半夜起来看星空，还有榴莲可以吃。怎么样会来到这里呢？请继续看下去。大家好，今天是星期六，我刚刚在戈嘣那边打完一场冰棒比赛。 我们的队伍早早被淘汰了，想说不要回家，直接去楼梯露营。Take the third exit. 那今天我也拍拍视频给你们看。这个露营地呢叫做 KB Spot，Let's go。 经过这间豆腐铺专卖店吃个午餐，这豆腐铺有香气，杂食味，汤很好喝，辣椒也很好吃，很推荐。从这路口进去去一路跳是八百米，去 K P Spot 大约是一点五公里。这里是私人产业，有预约才能够进去的。 往左，继续前往 KP Sport 露营地，跟着路牌走就对了。经过这小河，就是到了 KP Sport 露营地了。下着小雨。 不过小雨淋湿不了客人要玩 ATV 的心情。想要尝试或喜欢玩攀岩的朋友，这里可以玩，有专人指导的。目测大约有二十尺高吧。骑 ATV 的朋友回来了，一片欢乐。 对他们来讲，应该是很刺激吧。雨还是继续下。这露营地有四间冲凉房，还有另外四间厕所，都很清洁。第一层楼有蛮大的空间，可以作为活动或玩一些亲子小游戏。 是时候可以搭帐篷了。 今天早上有比赛，实在有点累，小憩一会儿吧。此时天色已经渐渐晚了，是时候准备去天床。 是我定制的气垫床，睡起来蛮舒服的。看看今天的日落如何？这是 KP Sport 的全貌，范围蛮大的。 刚刚吃完晚餐，影主 Mr. 胖过来拜访，还送一碗热腾腾的自煮美味的红豆汤。在这寒冷的地方吃这热腾腾的红豆汤，真舒服。今晚要早一点睡，因为。 天打算三点起来拍星空照。各位有看到三粒星星排列在一起吗？就是这里，这就是猎户座的腰带。我把猎户座图像放进来对比一下。其实猎户座是最容易看到的星座。 对希腊人来说，这是猎户座的腰带；对阿拉伯人来说，这是珍珠项链；埃及人呢，认为他们是天堂之门。大约六点半早上，跟着 KP Sport 员工上去 b l u k Hills 集合，一起去远足。 这里就是 Blue Hills 的设备，很美。Hello，有六点五十分开始演出了。<noise> 看起来很邪。 不过并不难爬。看看这里的日出，蛮漂亮的。这里是天空花园 Check Point One，风景蛮美的。 从天空花园左边看到 Gunung Raja，蛮受到爬山爱好者的喜爱。天空花园的右边是马来西亚半岛最高的山峰 Gunung Tahan，这个地方就叫做 Birut Hills，美丽岭。想不到这个地方在这里如此的漂亮。

拍照片，我喜欢拍照片吗？啊哦！先跟到你，我们喜欢，我们喜欢被人家。拍。那你先住哪里呢？你什么喜候被人家拍？我不想拍。我我住鸡笼峰。你是要去哪里？我们跟着你那去拍哦。你们要吃早餐了，我我是住下面的那个甘碧的那边。哦，你不是在甘碧？哦哦，不同的。不同的。是你是，我是想你不用打那个五。无人机啊！无人机。 拍我们这样高空要拍我们的吗？可以的。哎、欸，其实可以啊，你们你们要我可以飞给你们啊。大家有缘相聚，就把照片拍下来吧。 时候可以回去 K B Spot 露营地准备早餐了。今天的露营有点像说走就走，很多东西都没带过来。 Flying fox 是一种蛮不错的户外活动之一，看到大家都玩得这样开心，如果你有来到这露营地，一定要尝试一下。这里都有专人指导，安全上大可放心。 说拜拜了。总结来说，K B Spot 是一个 Family Campsite，或者是亲子 campsite，有种种户内户外的活动可以玩。如果有遇到榴莲季节时，还可以吃不同种类的榴莲，让你吃得流连忘返。下一个影片再见了。